你的仔女似不似你呢？你可不可以列出一些你和你的孩子很相似的地方呢？你又留下了什么宝库给你的仔女呢？如果你问你的儿女的时候，他们又觉得他们有什么特质是似你呢？儿女将来是一个怎样的人，就在于你的教导。属灵教室叶莫瑞英师母，逢星期二晚上10:30。